在那之前，她必须要照顾好自己，照顾好肚子里的宝宝。池恩恩是一个韧性很强的人，她深呼吸了几口气，把刚刚看到的、听到的东西全部抛出了脑海，闭上了眼睛，开始强迫自己入睡。她身体本来就虚弱，昨晚又是经历了危险万分的车祸，又是掉入大海，命悬一线。今天中午一醒过来，就硬是拖着身体和全东庭抗争。到现在，她体能早已经透支了。要不是正输着葡萄糖，估计根本不用她强迫入睡，坚持不了多久就会晕厥过去。果然，体力消耗到了极点，很快的她就陷入了浅度睡眠。整整三天，池恩恩尽量不让自己去看 iPad 上面的新闻，该吃吃，该睡睡。哪怕吃不下睡不着，也强迫着自己吃，强迫着自己睡。三天时间，他配合着护士调理，脸上稍微能看出一点血色了。这三天里，全东庭每天都来看他，除了绝口不提送他回酒店和丽北爵的事情之外，其他的都和他说的一样，尽可能的给他最好的。经过了三四天相处，池恩恩也总算是看出了他是真心的想要做弥补。他到现在为止都还没有能够接受全东庭跟他说的身份，所以有时候面对他充满愧疚、极力包容的眼神时，他有一些不知道怎么去面对。好在全东庭很忙，饶是池恩恩看出他每天尽量的抽出时间过来陪他聊天，给他讲哈布斯登家族的事情，但能在他这里待的时间还是很短，常常话题刚说到一半，就有人在他的耳边汇报，他不得不临时离开。转眼到了订婚前一天晚上，全东庭照例陪他聊了一会儿天，给他讲了一些哈布斯登家族的历史和他小时候好玩有趣的事。不一会儿，池恩恩见过不少次的那个金发碧眼的男人就凑到了他的耳边说了什么。池恩恩知道，一般这样，他马上就要去忙了。果然，沉稳大气的男人眉心一皱，左手不悦地捏了一下高鼻梁，满眼愧疚地站起身。今晚就讲到这里，明天舅舅再继续给你讲剩下的。池恩恩照例没有说话，全东庭对他格外包容。他不回答自己，也不生气，站了起来。在走之前，他忽然欲言又止地顿住了脚步，薄唇一碰。明天就是订婚的日子，订婚仪式在 W 国举行，他人已经飞过去了。从明天早上开始，网上会24小时跟进报道，你自己看看吧。丽北爵已经离开外国，飞到 W 国准备订婚宴了？池恩恩不发一言地抿紧了嘴角，脸色有些白。半晌，抬起头，明眸清澈地问他：“我相信他。”全东庭似乎怒极，又拿他没有办法，叹了口气，侧过头，吩咐旁边照顾陈恩的护士：“照顾小姐。”护士忙弯腰：“公爵放心，我一定会照顾好小姐的。”全东庭出去了，池恩恩这才扫了一眼三天没有碰过的 iPad， 迟疑地伸手拿了。拿到自己面前，开了机。一打开 iPad， 上面关于明天订婚的消息铺天盖地。现实版王子与公主，世纪婚礼秒杀一众明星。两大豪门联姻，童话婚礼拭目以待。不到24小时，直击两大豪门世纪订婚宴。池恩恩从一众新闻标题中准确地看到了其中一条。好。准新人私人飞机飞往 W 国。他手指一顿，呼吸就像是被遏制住了一样，盯着加黑加粗的新闻标题，咬紧了下唇，点开了新闻。花园式城堡里虽然发不出去消息，但网速很快。他一点开新闻，里面的十几张照片立刻弹出来了。他一眼就认出了被众人簇拥着的男人是谁，丽北爵。四天不见，他还是一如既往的耀眼，仿佛只要出现就能掠夺所有人的视线。明明他的身边围绕着那么多人，一眼看出去
总能让人注意到他，仿佛周围的那些人都是陪衬，所有的目光都打在他的身上。池恩恩一张一张地看过去，看到他神色不耐地出现在机场，看着他被众人簇拥，看着他上了私人飞机，最后只留下了一个背影。池恩恩握紧了手里面的 iPad， 嘴角又抿紧了几分。护士见他的神色，有一些于心不忍地提醒他：小姐，已经很晚了，您不要玩 iPad 了，早点睡吧。嗯。池恩恩温和地嗯了一声，视线却没能从 iPad 上面移开。他重新把照片倒着翻回了第一张，也是记者偷拍的最清晰的一张。这一张可以看到利北爵身形消瘦了一些，英挺的轮廓更加分明了。他真的离开外国了。这些图绝不可能是伪造的，唯一能说明的只有全东庭不是骗他的。利北爵是真的离开了外国，准备飞往 W 国订婚。尽管从听到订婚消息的那一刻，他已经做好了心理准备，可真的看到这些照片的时候，他的心里还是止不住的难过。心就像是被人握住了，揪得心疼，让他恨不得不顾一切地从这里闯出去，告诉他，他没事儿，如果是因为他的原因，不要订婚。可是他根本出不去，就算是出去了，就像全东庭说的一样，这是两大家族联姻，不是普通人订婚，说不定了就不定了。这背后的东西是他根本不知道的沉重，不可动摇。小姐，护士实在是担心他，拿过了他手里的 iPad 说，小姐，为了肚子里的宝宝，您还是早点休息吧。手里的 iPad 被拿走了，池恩恩心不在焉地上了床，盖上了被子，闭上了眼睛。护士见他闭上了眼睛，顺手帮他关上了灯。房间里一片黑暗，只有星光从窗外照进来。他轻手轻脚地出了房间，咔嚓，门关上了。池恩恩这才睁开了眼睛，眼前情不自禁地浮现出了刚才看到的新闻照片，利北爵已经离开外国了。明天，明天他就要和别的女人订婚了。池恩恩的心再一次揪了一下，左手搭在平坦的肚子上，恍惚出神。也不知道池宝贝现在在哪里，在干什么，知不知道网上这些新闻，知道了会不会跟利北爵对着干？三天没有看到他，会不会多想？